每天都会遇到很多选择，去什么地方，坐哪一班地铁，喝哪一瓶水。选择越多，选来选去，我就被选了下去。我被辞退的那天是愚人节，我愿意让这个玩笑维持1个月。每天早上我都会去乘坐5:01的地铁，因为5月1号是我的生日，这样可以产生一种幻觉，好像我还在去工作的路上。我告诉我自己，当我做满30次的时候，这份工作还没有回来，我就要去跟阿妹坦白。我不想让我们的感情保质期都只有30天。每天我都会去喝1杯酒，听说酒精可以暂时性的麻痹神经，我很开心。今天是4月30号，有一首歌叫《假装阳光的蜡烛》，我想我可能就是那根蜡烛。5月1号，今天是我被辞退的第30天。在这个历史性的时候，我去了跑步，我很成功的将我体内多余的水分蒸发掉，这样可以使我不那么容易流泪。我觉得很开心。在离开这片海岸的时候，我留下我的手机，因为我知道今天没有人会再 call 我。喂，今天是你生日，早点回来吃饭哦。其实有件事情我瞒了你很久了。其实我已经知道了，晚饭是你最爱的火锅。好啊，来。其实生活好像也没有那么糟了。嘿，亲爱的小伙伴们，你们好，我是你们的好朋友阿木。如大家所见，刚才的短片就是我跟小安还有我的一位小伙伴用了6个小时的时间拍摄的，请大家先忽略掉我的演技啊。今天的重点是怎么样去用手机拍摄一部微电影。那这一次用到的手机是荣耀刚刚发布的这个 V30 Pro， 然后全片都是用这部手机拍摄的，而且用的是内置镜头，没有使用任何的外置镜头。首先我们就来讲一下如何去用你的手机拍摄一部有情节、有电影感的短片。这一部短片实际上是《重庆森林》啊，因为台词是改写的《重庆森林》嘛，那它里面就会用到很多王家卫导演的摄影风格。那首先我们就从第一个开始讲。第一个大家肯定最好奇的是这个追焦是怎么拍出来的，因为追焦是王家卫电影当中最具有个人风格的一个拍摄手法。那我之前做过一期节目，教的是怎么样去用相机拍摄这样的一个风格。当时我说手机可能拍不了这种风格，在这里跟大家说一声对不起啊，原来手机也是可以拍摄这种影像风格的，只需要你在手机上下载一个软件，叫做 FLIMIC Pro 的这样的一个手机拍摄软件，然后去把它的快门降到1/12秒就可以拍摄了。拍摄这种追焦的前期手法是你要让你的人物主体啊跟你的这样的一个镜头保持一个同速的运动，这样你就可以获得人物是清晰的，然后背景又是模糊的一个这样的效果。那这种影像除了具有王家卫特色之外，其实它更可以表达的是一种人物内心的迷茫、惶恐，还有整个社会的大环境一种光影迷离的这样的一种感觉吧，就是可以说是非常有情绪化的一种镜头体验。那第二个王家卫电影当中非常具有代表性的一种摄影手法，就是窥探性的摄影拍法。什么叫做窥视性呢？就是说，当我们在拍摄一个人物的时候，需要在前面加一个前景，然后半隐半现出来去窥探它。那这样的一个电影语言就可以让你去仿佛窥探到这样的一个人物内心的内心世界，可以有一种窥探他人生活的一种非常奇妙的电影语言。像用了窥探性镜头的有这几个，首先是第一个是从这样的一个墙拍我上车厢，第二个是从这样的一个门把手往外拍，都是非常典型的具有窥探性。第三个是夜拍的时候从门外往里拍的，都是窥视性镜头。那我们再来继续讲下一点。
如何去运用好你的焦段来营造不同的电影感。那谈到焦段，其实在以前，假设放到2-3年前，你说手机让我谈焦段，我觉得真是非常不可思议的事情。那随着现在科技的发展，我觉得真的一部手机就可以满足我所有焦段的拍摄。首先我们来看第一个是广角，那广角的镜头是这一段，就是我往地铁的方向走。那这样的一个广角的焦段呢，它既能交代出整个车站的环境、人物、背景，又可以让你的画面具有一个广角的张力。实际上在手机摄影里面，这是我觉得是一件非常好的事情，因为广角以前都是一直我们奢侈但是一直没有的东西。说完广角，我们再来看长焦。长焦第一个镜头是我在海边奔跑，那这个其实是用了这个手机里面的5倍变焦，然后我拍的是4K， 但是整个画面剪出来的质感放在手机上看，我觉得还是达到我的预期是没有问题的。那长焦有什么好处呢？长焦可以压缩你人物跟背景之间的中间的，我们可以一般统称叫做纵深压缩，它可以获得一种非常奇妙的景深体验。对，这是长焦的第一个镜头。那我们继续来看长焦的第二个镜头，是这个镜头，我在栈道上奔跑。那这个用的是3倍变焦，那其实3倍变焦的话，其实依旧非常的好。它通过这样的一个压缩，然后我的人物非常的小，从这个地方跑过去，其实这是一种非常具有电影语言的一种镜头拍摄。在说完这些之后，我们继续来聊下一个其实是手机摄影里面2个超级，就是在前些年基本是不可逾越的2种拍摄场景。第一种是夕阳下逆光的 HDR， 第二种是夜拍。那么先从 HDR 来开始讲。那首先，拍摄的天气的时间段会直接影响到你整个画面的呈现。那其实最漂亮的时间段，我们统称为叫做密度。那密度的时间段，基本就是在太阳还没有落下去，还没有完全落下去的前后30分钟的时间里面。那在这样的环境下，整个天际线是非常漂亮的晚霞的这样的一个橙红色，但是因为天没有特别黑嘛，就是地面的细节你还能够看清楚。但是大家可以看到，我这一段场景其实拍摄的是一个逆光，但是逆光是所有的影像里面最不好控制的一个场景。为什么会这样讲？因为逆光的情况下，你从背后拍，那你很可能会让你的人物变得死黑一片，然后背景是正常，或者人物是正常的，然后背景是惨白一片，过曝了。那当时我们用这个手机拍的时候，本来我是想拍一个剪影因为我觉得手机的动态范围肯定不会那么高。但是当我拍出来的时候，哇，我真的被惊到了！在这样的一个逆光环境下，我往里走，竟然依旧可以把我的背影拍得那么的清楚。那其实这个画面就非常漂亮了。大家可以来看一下没有修过图的原片，它依旧还可以保持到一个比较好的锐度，然后色彩控制的也非常的好，这真的是让我非常吃惊的一个地方。那在这种情况下拍，你可以获得一天里面色彩最好的时段。不信你真的可以自己去试一下，在密度的时间段拍摄，往往会拍到很多出乎你预料的好看画面。说完这个，让我们继续来往下一个讲。下一个是手机里面的头号杀手啊，那就是夜拍。那夜拍在之前的发展里面，不光是手机啊，很多相机在夜拍的时候也会出现让人很头疼的噪点问题。那这主要是因为晚上的光线太弱，再加上传感器本身的素质啊，还有什么各种光圈的问题啊，导致你基本在夜拍的时候，你只能获得一堆有很多噪点的废片。但是现在随着科技的进步啊，我们在拍摄这一段画面的时候，又把我着实的给惊了一下。因为我这一段非常简单，就是用手持，然后拍我从外面走进去。那它这一个环境实际上是在一个光线实际上非常暗的环境下来拍，但是大家可以看到，这样拍出来的话，不管是里面的场景还是外面的场景，整个的噪点抑制的是超乎我的想象。那这是夜拍，为什么我一直在强调这个东西呢？因为夜晚是非常能够表达人物内心情绪的一个场景。大家可以去观察王家卫的《重庆森林》这部电影，它里面基本上有90%的镜头都是在夜晚拍摄的。那在夜晚的时候，我觉得是很迷茫、很无助，而且夜晚的黑暗又感觉又很像一个吞噬性。那人在这个环境下，就非常容易把内心的无助、迷茫、
光影陆离的这样的一个情绪，通过夜晚来表现出来。那在夜晚控制好你手中的设备，获得一个良好的画质，那这就是你表达情绪影像的基础。说完这些，基本上我这一部影片当中所涉及到的比较复杂的内容就讲完了。那在影片的最后呢，我们就来简单聊一下拍摄一部微电影你需要做哪一些准备。首先，你需要有一个剧本，这个剧本可以不用太难，但是它必须要包含的是一个人物、一个场景，以及这个人物要去这个场景，或者是在这个场景里面发生了什么事情。因为有了情节，才可以从一个没有什么意义的 B-roll 的升格短片变成一个有剧情的微电影短片，就是这样。那在拍摄的过程当中呢，关于人物服装的造型啊、场景啊、时间的选择，还有你自己时间的搭配，那这就是要看大家自己平时经验的积累了。好了，这一期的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只是一些简单的手机拍摄微电影的小技巧分享。如果喜欢的话，一定记得要一键3连哦。让我们下期再见吧，拜拜。